形成气喘与咳嗽的动态软组织学病理学如下：变成脚的大拇指，很多人袜子脱掉，你看你的脚大拇指，脚的大拇指跟气喘有关系吗？中医有所谓的肝主筋，那它的肝经不是肝脏的筋，不是肝脏，是肝经的筋主筋，那它的肝经在脚的大拇指。那气喘跟颌骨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刚刚说站立的时候，手的大拇指、第二指影响到前面，尤其胸腔气管这个区块跟大拇指的力学圈习在一起。那这个手大拇指的问题，一定要联动脚的大拇指，这个是人体的动态工程去计算出来的逻辑。等于说会有气喘、咳嗽的，手的大拇指跟脚的大拇指要先有问题，咳嗽、气喘才会基础上成型。因为在认知疾病的时候，因为手脚如果组在身体一起考虑疾病的来龙去脉，那一定有一个，譬如说，发病的区块是在肺部，那手跟脚距离肺部谁比较远？脚比较远，脚就远程；手距离脚没有那么远，中程的。那肺部也有近程的，近程涵盖周边的肋骨、长期带。所以在动态软组织学里面推论疾病都一定分成远程、中程、近程。如果这个区块你掌握对了，你看到患者就可以计算上中下、前后的连贯。所以，肖伟说第一次来，我从他的外观看，我知道他的主问题在肚子。如果在肚子的理论对，我把肚子的长期带筋膜，它因为收缩、冷缩热胀收缩，所以联动腹股沟的筋膜拉紧。我如果能够把腹腔的这些长期带放松，那这个腹股沟的筋膜可不可以放松？如果这里放松，这里也放松，那血液要供给到腿的量会不会增加？如果能够增加，那腿部的肌肉就有能量来源，它就有力可以站立走路，是不是这样？手一样，所以如果从动态软组织学来推论小老师说，你会发现，思考逻辑不一样，治疗也不一样，但是效果，我们用3天的成果来跟大家分享。我们在远程的说，脚的大拇指，中程是手的大拇指，因为在动态工程它会自动联动。只要你脚的拇指已经外翻了，手的大拇指的筋在变形、在收缩的话，那近程的长期带一吃错东西，我们经常性的忽略掉一件事情，只要能够吃下东西，身体就可以吸收。但是在医学这个区块有一些寒性的食物，比如说竹笋汤，看起来不怎么起眼的竹笋汤，但在中医的观念里面，它属于寒性。那如果你肠胃不舒服，你再吃竹笋汤看看，肠胃会舒服吗？所以有很多医学的逻辑慢慢出现了，重新要改变不完。所以现在国际上有一些意识形态或者思考逻辑在就翻转思想，翻转思想，在医学要不要翻转？如果我们把分割的疾病的这种疾病的切割，把它重新组合，不要用切割。重新用软组织学的方式来看疾病，你会发现论治的方向完全不一样，而且很多疾病都可以当下，甚至1-2次就要很快的逆转。所以用疾病的切割来做一种诉求，是在告诉医学系统，我们在论病的逻辑要重新定位，不要单纯的眼睛有问题就论眼睛的疾病，那这样永远没完没了。心脏的问题，你论治心脏也不对，因为手脚联动躯体，手脚的筋膜紧张会联动肋骨，也会连接到影响心脏、肺部。所以，近程的腹腔长期在收缩，它就一定连接膈肌拉下来，心肺的功能、涵盖气管的功能就受影响。